大家好，我是阿杰。今天四个客人啊，又跑到这里来了，开始盖活了啊，到钓点了已经。装备全部拿出来啊！黄鳝，黄鳝啊！来啦！50米深摇上来，手都酸。啊？鲤鱼跟黄鳝生。你也到了？总算开张了。是。摇个半天还没摇上来。这个浑身为什么它出来之后它嘴巴里面那个泡一下会打进去？水很深的，压力太强，压强很大嘛。哦，就那个肺顶。哎，这个它是这个肚子，这个是鱼肚。鱼肚就放放弃了嘛，它里面气压，鱼肚里面的气压太高了，深水鱼都是这样这个样子的跳起来。回来，过敏，我给你抽一下，你抽吧。
送人了，我给你抄一下啊。大雾一条啊，刷刷也中了。啊，大鲈鱼拉力爽嘞哦，当心啊。哦，当心当心当心，那根盖子盖子当心。哦，这里的鲈鱼大哦。哦，这里大了鲈鱼哦，都是大物。好，收起来了。都中了。大了大了。挂会不会挂一起啊？哦，是不是挂在一起？挂线了。我也中。我坐，啊，反过来，反过来，啊哈哈哈哈哈哈！挂底了，怎么？你还以为挂底了是吧？收起来，收起来。这是个什么鱼？黄鳃啊，黄婆鸡。这个呢？这个都是黄婆鸡啊。这个米鱼。米鱼啊。嗯。一共三种鱼呢。我就钓到鲈鱼。哦。就是可以那个里面放点冰之后带回来，应该不会坏的吧？不会坏。冰一夜不会坏的。它是放在那个车里吗？对，到时候拿到房间里去。还是放车里？车里放着好了嘛，反正现在天气又不是很热。